今天，知名作家紫金陈被聘为宁波市消保委消费维权公益宣传大使。紫金陈发微博表达了自己愿意为广大消费者维权发声的心愿。小编为紫金陈的心愿点赞。不出意料的，这事儿又上了微博热搜。此前，紫金陈曾两次通过1818黄金眼维权，一次是治腰疼被坑，后来又遭遇了健身房卷钱跑路事件。每一次他都在微博上主动披露，今年年初还上央视诉说了自己的维权遭遇，既有亲身经历和切肤之痛，又勇于通过媒体维权警醒广大消费者。紫金陈成为消费维权公益宣传大使，实至名归。作为茅盾文学奖新人奖的获得者，作为一位擅长写作推理小说的知名作家，紫金陈敢于主动维权，揭开伤口给大伙看，这份勇气使得难能可贵。在日常消费中，面对不良商家的各种陷阱和欺骗，并不是每个人都有勇气站出来维权。紫金陈甩掉名人包袱，以自我调侃的坦诚给大伙讲述自己的遭遇，能够在更大的范围内呼唤大众的维权意识，激发消费者维权的勇气。作为消费维权公益宣传的典范，紫金陈好样的。315作为消费者维权日，如果每一位消费者在遇到不法商家时都能像紫金陈一样勇敢地说出自己的经历，那么不法商家迟早有一天会黔驴技穷，陷入人人维权的汪洋大海，无法再骗，无处可逃。最后还要感谢宁波市消协选择紫金陈，一个消费陷阱的受害者，一个具备足够知名度和宣传意识的大 V，这样的代言人让大伙都感觉到亲切放心，充满信心。